你完全看不懂的商业模式，利润大到吓人。买30万的红酒送40万的汽车，一天收款1740万，净赚812万。具体怎么做到的？一招教您顶级商业思维，买红酒送路虎汽车。这个经典的案例一定要收藏，并且反复学习10遍。一个卖进口红酒的经销商呢，做了这样一个活动：买30万的红酒送40万的路虎汽车。老板一天送出去了58台路虎，当天收款1740万。40万的路虎汽车通过集采，成本价是28万。30万的红酒呢，利润是50%，等于15万。28万的路虎首付8万，分期36个月，每月还贷款5500元。这个时候老板手里还有7万，接下来经销商每月只要拿够15000块钱的红酒，老板给路虎每月还月供5550元。15000块钱的红酒利润是7500块，去除月供5550元的，老板还能赚1945元，等于36个月躺赚了7万。加上前面买30万红酒送40万，路虎手里还有7万的利润呢。也就是说，买30万的红酒送40万的路虎，给送出一台汽车呢，老板纯赚14万，共计送出了58台汽车。活动算下来，老板36个月躺赚812万。变的是案例，不变的是案例背后的逻辑。如果你正在创业或者想要创业，推荐你看看这套商业模式设计，教你如何熟悉人性，让客户疯狂购买，如何制定营销让客户欲罢不能，如何快速打败同行恶意竞争，如何踩中风口疯狂赚钱，如何识别商业做局。书中有大量商业案例，只要学会其中一种，让你的生意天天火爆。